好，接下来我们请这个再来一首，我自己作词作曲的一首《卖火柴小女孩》，这个就是《火柴天堂》送给大家，谢谢。 他说你要勇敢，你要坚强，不要害怕，不要慌张，让你从此不必再流浪。每次见人，我才微微慌忙，看到希望，看到梦想，看见天上的妈妈说话。他说你要勇敢，你要坚强，不要害怕，不要慌张，让你从此。